甲骨释文，为歌来捌字。换来讲，另一个主题，歌无一定指武器。这个载的意思是木棍为上往下倒头栽，亲像神的石是掉落物的意思。这个有武器的意思无？无。所以其中的高字边是为上往下的意思。另这个话，手举高的人俗，并毋是哦。来看甲骨文，是用一支高甲敌人的头斩落来。本意是挥动刀仔，或者是手臂的上下挥动。安尼的解说是毋是较有画面？画手拳就是手臂上下挥动。出水的花门上下动作的水枪空，完全无举高的意思。这个凿有高字边，但是甲武器无关系，是啥？照康熙字典的解说，凿就是上下爬水的动作，就是过，过量存的过，搁读回，互刀仔回着的回。主要也是要讲一个重点，过是上下动作的意思。这个凿哪会找无找的意思？这要为甲骨文来找找。找是找的简体字，省略部，只写上下的动作就是找。过是为上往下的动作，无一定是指武器哦。咱搁来认捌其他的字。载是为上往下复载，用火车载货的载。治是为上往下复治，治无仔的治。裁是为上往下回字，裁剪的裁。土为上往下埋字，这是台，埋毋是台，无共音无共义。为上往下切肉就是撩，等于这个撩，也做量词，读了，撩一撩猪肉。这个嘛是撩，等于这个撩，这个也读了。意思是费尽气力也，并列的意思是中古以后的讲法。闽南语搁傾遵照上古汉语的意思，例句：登山屯海了王公，做生意了真侪钱。火炮花，这个花，这个甲歌有关系无？有啊，上下动作拍火的歌。其中的一环是失意，也是发音火花的意思。这个我有高字边，将高将外读音我，意思是男人带着一支长篙出外拍蜡或者掠鱼。男子外，女子里，古文女就是你，我你读音安尼来。无人解说过这两字的读音。甲骨先生讲互你听，破解一字爱同时破解形、音、义，才算破解一字哦。恁老师捌教过无？礼为何是内礼？康熙字典为何另外写这字？甲骨文的礼画一对挂伫门的门篱，有花式的门帘，通常表示女主人的房间，也代表第二人称的敬称。这字嘛是敬称的礼，甲骨文嘛有字哦。门篱改做两片花布，算是较简陋的版本。古文一般第二人称就写这字你，搁较古早就直接写这字你。孔子嘛捌安尼写过。戈无一定指武器，为上往下上下动作嘛是戈，无啦。戈一定指武器啦！讲到这，你认为倒一个答案才对呢？感谢你的收看，咱下一集再会。